广西一高校你开设打呼噜宿舍啊，我觉得这个就很人性化。肯定我们生活中都遇到过这个打呼噜的朋友，或者有的这个分开睡也是这个原因嘛，就是受不了这个，因为有的时候不在一个频率，特别是你睡着之后突然被呼噜声吵醒，哎呀，太痛苦了，成晚上睡不着。我有一次出去主持活动，好家伙，我那个同事呼噜给我吵得一晚上都睡不着，第二天我要上台主持的，整个人都是懵的。但有趣的是什么呢？如果你们都打呼噜啊，这几个人都打呼噜，有的时候它不太会相互影响，这个就非常神奇啊。当然事无绝对啊，只是目前看大概率是这个样子。所以你看嘛，学校才有了这个所谓的打呼噜宿舍啊，就是这种提议还是非常人性化的。以后我觉得就是这种住在一起的都可以适当的推广一下。打呼噜的问题看似是小事，却长期困扰着高校宿舍的关系，因为它无法靠个人的意志去控制嘛。你说同学关系再好，但是我晚上老是因为你打呼噜导致我睡不好，那我心里肯定也不舒服，那确实影响着室友的睡眠质量。他睡不好，他第二天学业他就要受到影响啊。校方此举呢，并非简单的将打呼噜的学生这个区别对待啊，而是正视了这一普遍存在的现实矛盾，并试图用一种比较务实、精细化的方式去解决。打呼噜的问题，现在就是相关的研究，你看它多数都是跟体型较大有一定的关系啊，就是适当的控制一下体重，其实会缓解很多啊。当然这个不是全部啊，只是我们说的一个大概率啊，还是希望能够得到推广吧，我觉得就蛮好啊。好的，我是英泽，有什么想聊的，欢迎在下方点赞留言。